伤，寄给多年后的自己，看成熟后的男人如何面对那段回忆。我终于明白，此刻终会变成过去，而故事的人，你依然是你。从前的快乐，留点给现在的自己，就不会变得伤感，感叹人心反复在朝夕。说道理的人依然说着他的道理，而愚昧的我越来越读不懂你。我们因为不敢面对，就学会了逃避。我们因为还有期待。